随着天然气等能源价格下降等原因，核能产业受到冲击。从2013年至今，美国已有7个核反应堆关闭，未来10年内预计还会有10多个跟进。而核设施的废气关闭需要很长时间，等待放射性元素慢慢衰变。现在有核能清理公司通过生产特殊容器储存放射性燃料，来进行核设施的加速退役。不过外界担忧过快的处理速度可能会破坏生态环境，也质疑收购方是否有经验和财力管理好项目。My concern about expedited cleanup is it going to be fast and dirty? We want a thorough cleanup, and hopefully a thorough one will be also a quick one.这家全球性私人核清理公司霍尔特克目前已经收购了包括纽约州在内的多家核电厂。该公司设计了一种储存桶，废弃燃料只需2年就可以转入其中。而根据美国核能管理委员会的数据，核反应堆中使用过的燃料通常需要在池中保存5年到10年的冷却时间，才可以安全地转入干燥储存桶。不过，转移过快也存在明显的安全隐患。专家也指出，只要燃料还在池中，就会有泄漏和起火的危险。新唐人记者韩瑞，纽约报道。